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，济世群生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发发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得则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泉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地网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一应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至于只离苦轮。26首一，武器朝元以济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枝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正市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无海淘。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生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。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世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说，确保耳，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。老幼康安寿延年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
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坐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晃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造起遮日月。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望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黄亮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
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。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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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们，后学小学习导读完毕，晚安。感谢师平前贤导读，晚安。晚安。拜拜。领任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再见了。组长晚安，再见，很优秀的前贤，再见。感恩感恩。组长再见，晚安。简经理再见，晚安，简经理晚安，感恩洪前贤晚安江组长晚安洪领任晚安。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江组长。